各位朋友，你们知道西藏有多好吗？大街上车水马龙，商圈里急赏连溢，大小生意时时刻刻在成交。西藏的福利待遇，工资收入在全国名列前茅，而消费、物价和薪资水平成正比，也全国排名前列。那么，如果你到西藏工作生活，一个月需要多少钱才能够呢？3万整影，我的目标呢就是走遍全国。那么今天呢，主要从衣食住行、娱乐方面带各位朋友去看看西藏的消费水平。如果你已经决定到西藏来奋斗，那么一定对你有所帮助。衣食住行，那么首先从衣带大家去了解一下。在西藏呢，衣品价格还是有点贵的，因为它是从广州批发市场运过来，加上那个运费，到这里大概300块钱左右。之前卓玛到广州的服装批发市场看过，作为一手货品，价格便宜实惠。当时我看到，即便是批发，但并非都是低端，也不乏很多自主设计的中端牌子。无论中端或者低端，到了西藏，在原有的价格基础上，最低都会翻一番。而全国知名的服装牌子店价格都差不多，西藏可能会高一点点。西藏林芝和广东的联系比较深入，两地的特色产品也相互销售。总而言之，西藏的服饰来自全国，本地东西一部分自己买，一部分卖给尼泊尔这些周边的国家，大部分走向国内援藏省份，比如日喀则最具特色的藏毯以及手工服饰，上海会大量收购，然后销往全球各地。像我们这种西藏传统服饰的话，因为它是纯手工加上设计，还有它的材质，所以呢就更贵。比传统服饰更贵的是时装。目前拉萨是全西藏唯一有国际大牌的城市，咱们可以买到爱马仕、巴宝莉、阿玛尼、GUCCI 等这些牌子，全国价格大同小异，在西藏也算受欢迎。几年前，西藏百货的家布女鞋店销售员胡真每月能达到6000左右，生意再好能拿到9000。但这边呢也不是不能网购，很多朋友都觉得西藏这边都不包邮，但是现在的话大部分东西都是包邮的，不过时间稍微长一点。我们这边现在快递大部分快递都有的。在西藏网购最羡慕的就是当天买隔天到的快感。由于西藏四面都是高山，过去往往需要15天左右，现在道路越来越多，基建提升后缩短至7天左右。其实大强子的快递在西藏最快，因为自营商品在拉萨有仓库，通过网购便宜的高端的服饰都能买到，比起过去没有网购，穿衣成本大大降低。说完了衣，那么咱们现在说食。来到这个商业街，就想起好久都没有吃这个饼了，再去买一个。像这个猪肉饼的话，5块钱一个，好香哦！等会再吃。在西藏，如果咱们每天都吃快餐小吃，那么按照每家餐厅的价格，一日3餐，1个月下来，口袋就少了1800。如果你不喜欢吃小吃或者快餐，每天都想着吃大鱼大肉，那么这种人均150的店，每天都想着吃，那么1个月下来，你的口袋里又少了4000。在西藏这边，咖啡的价格还是比较贵的，一杯最低要30多块钱，家家都是星巴克、美味鸭脖、肯德基，像这种全国连锁的价格都是一样的。不过呢，在吃的方面，并非所有朋友都要付费。比如说，咱们公职人员都是包吃包住的，但并不是完全都是免费的。比如说，宿舍每个月要1到200，还有食堂一日3餐5到15，但是每个单位都不一样。那么宿舍的价格呢，它取决于大小以及住的人。比如说住1家人，价格更贵一点；住1个人，价格当然就低一点。旅游是西藏的支柱，所以这边服务业的占比特别的大。这边酒店和餐饮特别多，这份工作完全免费，包吃包住。服务业在西藏的工资并不算低，比如说领职还有4000左右，日喀则甚至能达到1500。其实最实惠的方法是自己买菜。过去蔬菜是西藏的奢侈品，除了萝卜、土豆这些，其余的种不活。对于藏族朋友来说，吃菜比吃肉还不得了。而现在有了更好的技术，海拔4000米也能生长蔬菜。目前的西藏，除了个别蔬菜种类从四川运送，基本都能满足自己。而蔬菜价格比起10几年前降低了2到3倍。多没说，烧好你嘛那个一看没烧的不大。多少钱猪蹄？22。那个18块钱。只要不是本地产的水果，都要贵上好几倍。
像我后面的这种草莓都是我们本地这边的草莓，价格也是比较便宜的。像我刚刚在里面问，菜的价格一般在几块钱、10块钱以下。牦牛肉的话大概在45块钱一斤，猪肉的话也很便宜，现在就是19块钱，土鸡的话在25块钱左右。在西藏，海鲜鱼虾的消费也挺高，很多朋友都可能觉得西藏不吃海鲜，但实际上呢，西藏海鲜网购在全国也是排名前列的。比如说生蚝，我朋友在西藏，他都基本上不敢吃，因为价格略贵。到了广州以后呢，他每天晚上都去吃，因为那边的价格比较便宜。就是说，在广州吃3个，咱们西藏就能吃1个。这里呢，就是西藏领支打工人的港湾，来自全国各地的朋友都相聚在这里。这里呢和小区不一样，基本上都是单间，都有独立的卫浴，月租基本上在800到1000左右。像我后面的这个小区的话呢，是这边最早的一个小区。如果你选择在小区里面租房的话，价格在1500到3000之间，最好的那种套房也不会超过3000块钱。在西藏，除了拉萨和日喀则，其他地区租房没有太大的地域上的差别。比如广州的花都区和天河区隔得比较远，所以呢它的发展也是不一样的。不像西藏这边地方比较小，所以呢价格上面不会有很大的差异。对于车的朋友来说，在市区它就是最好的。市价是2块5，如果你把整个市区逛了，那就是差不多5块钱。像出租车的话，它会分2个区，一个是老区，一个是新区。老区的话就是10块钱，然后去新区的话就是15块钱。比如说去更远的地方，那就是20块钱左右。公交车方面一般是1块到2块，领支公交车最远能去火车站，是整个西藏距离市区最远的站点。跨市出行，西藏的铁路只有领支到日喀则，那曲到阿里车票价格在200元以下。如果要坐汽车，那么从拉萨到阿里需要750元左右，比广东云浮到潮州还贵上3倍。西藏地广人稀，开车从拉萨到阿里市中心需要20个小时以上。总体而言，西藏的出行成本很高，不过由于工作出差，路费都会报销。如果是有车的朋友，一定很关心西藏的油价吧？那么目前的话呢，西藏的油价是95号是9块9左右，92号是9块3左右。如果您是一位年轻人，比较喜欢玩的话，最多的娱乐就是唱歌，还有蹦迪、朗嘛听。一晚上下来，你的口袋里又少了1000多。朗嘛听跟唱歌比较便宜，最低400多。像我的话，比较喜欢去网吧，因为要剪辑视频。这边的话，网吧1个小时6块钱，一天下来100多块钱。像在我家乡日喀则的话，9块钱到10块钱1个小时，它就更贵了。其实在物件资源方面，西藏因为运输条件难，距离远，要贵上很多。其实呢，青藏铁路通车以后，这边的物价也越来越低了。比如说每盒石油，它的价格比起以前的话减了1半，而超市里的一些日用品基本都是全国统一价，差别不会很大。而西藏现在很多来自全国的朋友居住需求比较高，所以租房成本也相对较高。当然，咱们这一大半工作都是包吃包住的。如果您的爱好是宅家，那么也能存上不少。对于学校来说呢，西藏的学校从幼儿园到高中都是不用学费的，而且是包吃包住。还有在咱们本地的大学里面，大半的专业是免补专业，不用学费，而且每个月都给你补贴300块钱。这条对于全国的朋友都适用，可以免费上大学，每月补贴可以到超市多买一些。对于喜好旅行的朋友来说，西藏夏天中等条件的旅馆最低价格在300元左右，到了冬天有的甚至会降到90元。无论是工作、学习、生活还是旅行，我们都想说大梅西藏欢迎您。如果前面有我没说到的或者是漏掉的地方，大家想知道的话，都可以在评论区里留言哦。那今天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各位朋友呢，在西藏只要稍微的留意一下，会发现无论在多高的山上，都会有一座座铁塔的连接。那么这个东西到底有什么作用呢？西藏现在用上电精力有多难呢？这主要是因为环境因素导致。让我们把时间往回到95年，从这个时候开始，咱们家乡和电的缘分就要开始了。Hello， 大家好。
方想周密恰赞普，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藏族姑娘周马，感谢大家的支持。最近呢，我在西藏日喀则这段时间呢，我也走了很多的一些地方，所以呢，今天突然想给大家讲一讲我们西藏的用电的发展历史。地球有着它丰富的多样性，比如海洋、湿地、雪山、沙漠等等。把它范围缩小，回到祖国来看，960多万平方公里的陆地面积，咱们的生活地形地貌基本分为高原、盆地、丘陵、山地、平原，而平原呢，就是这些地形中的高富帅，具备天然优势，自然领先其余地形。咱们祖国最早通电的地方是上海，那个时候还是清朝，那就是平原的魅力。95年前是1927年，那个时候还是民国，一个混乱的时代，全国能用上电的人都是少数。到了1928年，西藏才开始修建第一座水电站，位置就是拉萨北郊的朵底，不过只有几十人的老爷太太们可以使用。一直到1951年，咱们家乡都是完全没有电的。以传统的角度来说，那个时候咱们藏族儿女普遍使用松明子和酥油灯来照明。1951年之后，咱们藏族儿女也算是彻底改头换面，终于有自己的田和房子了。这个时候要考虑普通人用电的计划了，所以祖国努力了好些年，在拉萨和日喀则建成了2座发电站。不过直到1965年才使得拉萨区域的大部分人用上电。周妈给各位朋友讲一个概念，西藏的面积有122万平方公里左右，相当于2个半法国，但是直到2022年，生活在这里的人也在360万到400万之间，比北京一个区还少。地广人稀是咱们西藏的一个特点，从海拔500米到5000米都有人居住。城市和城市之间的距离远，比如从阿里到昌都开车得走3天左右，也就是说村村之间距离也不算太近。哪怕现在各位朋友到西藏来玩，自驾到无人区，时不时也会看到村庄。在这样的环境下，西藏的用电进行比较难，所以就比较慢。从1965年到2021年，整整56年的时间，才实现了西藏99%以上330万人以上的用电需求。我现在就在我们的家乡西藏日喀则的乡村里面。西藏这边的话，无论是路途多遥远，哪怕住着几户人家，这边呢基本上都是通电的。今天呢，想带大家来看看，咱们的西藏乡村的用电场景都有哪些。在我们西藏农村呢，用电地方比较多的就是我们的冰箱，还有洗衣机，热水壶，还有一样东西，在我们西藏农村也好，牧区也好，都是必不可少的，那就是奶汁分离器。它也是用电比较多的一个东西，因为可以做酥油茶。现在无论是城市还是乡村或者是牧区，用电都相对比较稳定，不会无缘无故的停电了。咱们小时候常常停电，这种变化是实实在在的感受到的。所以西藏的人都能用上电，是好几代人的努力的结果。值得说明的是，西藏过去用电难，主要原因并不是因为资源。西藏是咱们全国自然可再生资源最丰富的地区之一，比如水、太阳能、地热等等，这些都是发电的好能源。西藏主要是自然环境导致资源开发难、花费高，在祖国和各省以及国家电网的帮助下，才铺满了整个西藏。现在西藏的电力资源扩起来了，满足自己的同时，还有一些大作用。现在各位朋友到西藏，无论是城市的山上还是无人区的草原上，都能看到许多输电塔。这是从阿里、昌都等地开始电力联网工程，把电送往每一户人家，也把西藏的输电送给全国用电负荷的兄弟省份。真的到处都是输电设备，预计给全国11个省送电。我的梦想呢是走遍全国，我也通过镜头给大家展现我们的家乡西藏到底变成啥样了也可以大家亲自来看看哟。大门西藏，欢迎您。藏族姑娘卓玛到四川成都，又来了一个跟西藏联系非常紧密的一个地方。各位朋友猜猜是哪呢？首先，它是全球修建难度最高的工程。未来有了它，将会有更多的人去西藏，那个时候只会越来越热闹。最重要的是，这里凝聚了国家的心血。现在呢，我就给大家揭晓答案了。没错，这里就是成都西站，大名鼎鼎川藏铁路的始发站。各位朋友看一下旁边的这个房子，是知道干什么吗？这个是成都的公交的总站，房子都是一层一层的，就比较有特色。成都西站呢，虽然比较新，但是没有比东站大。从待了几天的双流区出发，这次乘坐汽车经武侯区到青羊区的成都西站，就要开启此次全国之行的第2站。
一路上和成都部分车、人、楼、路桥以及自然风光擦肩而过，卓玛轻轻挥一挥手，泪珠记忆就在此留下来。此刻也多么想和光阴住下来，分别总是依依不舍，但咱们还是会在未来相逢。短暂又漫长的岁月中，人生何处不相逢？虽然冬天的成都大部分时间天空都灰蒙蒙，不过有时候也能看见蓝天呢，就像是一个小惊喜，给卓玛的生活增添了一抹温馨。由于每站台改造，所以呢，最僻的所以在这里是包括青藏到拉萨的尽头，坐在小酒。在这里来的时间比较早，所以就不是特别的着急进去。本来这里呢肯定是要出发的，那么各位朋友知道我要去哪儿吗？先留个悬念。在火车站广场上吹着凉风而瑟瑟发抖的时间里，看到楼上轨道中驶过一架地铁。成都的交通真的是太方便了，无论是机场还是火车站，任何一个都有地铁。还有时不时过站的飞机，卓玛心里就在想，这些来来往往的人们，起点和终点在哪？我是2进站口，我们现在就进站了。箱子们，成都处处都有金沙文化的相关痕迹。成都西站有2个进站口，一般1进站口是高铁动车组，2进站口就是普通列车。如果各位朋友到了成都西站出行，可以注意自己乘坐的火车是哪种，节省时间。随后就用身份证进入站内安检，根据提示找到自己的候车间，最后等待上车即可。现在祖国的火车站几乎都有提示，如果没有看懂，那么这熙攘的人潮都是热心人，开口问一下，帮忙则是举手之劳。偷偷告诉大家，我要坐的是 K194，终点站就是广州。那么广州的朋友们，大家已经准备好迎接卓玛了吗？走在成都西站的任何角落，就能想象川藏铁路最终的模样。川藏铁路起点是四川成都，终点到西藏拉萨。目前成都到雅安段已经通车，西藏拉萨到林芝段也通车，雅安到林芝正在修建。期间超高的海拔以及巨大落差，还有横断山脉阻隔、大江河谷各种复杂地形，导致川藏铁路成了全球最难修建的铁路工程。走在四川或者全国各地省之间，因为有高铁动车组或火车，让卓玛觉得地大物博的中国相互来往的距离也不算远。西藏地广人稀，有使两地相差甚远。现在如果从林芝开车到成都需要走差不多3天时间，那么列车自然就成为藏地最重要的交通工具之一。从2006年青藏铁路开始，西藏就结束了没有列车的历史。很早之前，祖辈就想把铁路修到青藏高原，不过只能随着科技进步以及祖国强大后，才在全世界惊艳的目光中打通昆仑山脉，把铁路带到了拉萨。有了青藏铁路，全国物品快速到达，前来欣赏布达拉宫的朋友也越来越多，每个人都能亲眼看到西藏。川藏铁路带来的便利会更好，尤其体现在时间上。从成都到拉萨只需要10几个小时的车程，这是除了飞机以外最快的出行方式。可以看到，这里就是改造中的成都北站。咱们国家最擅长的就是面对挑战，即便难度最高的工程也要克服，凝聚团结的力量，方便藏家儿女和全国的朋友。祖国一直在践行，这是慢慢强大的体现。到达目的地的时间是晚上。我现在已经到达目的地了，各位朋友猜猜，这个是哪里？可以看一下周围的环境。到达一个地方，眼前的一切都很好奇，新的目的地又在等待我好奇发现。情歌就算要唱，会更加